C 罗前女友伊丽娜现身纽约街头，网友超模走路霸气十足。近日，俄罗斯著名超模 C 罗前女友伊丽娜沙伊克 Irina Shayk 被拍到独自一人出现在纽约街头。当天，伊丽娜沙伊克身穿一条黑色印花短裙出门，戴上墨镜的她走起路来霸气十足。据悉，当年伊丽娜沙伊克因与 C 罗的恋情而火遍全球。如今她在美国的知名度依然很高，所以每次出门必定会被狗仔跟拍。